千万不要随便网恋，这个女孩本以为聊天对象是个帅气小哥，可面交后才发现是个猥琐大叔，很快大叔就暴露了本性。在送女孩回家时，他一把抓住女孩，然后侵犯了她，但女孩并没有报警，他又自己完成复仇。只见女孩手中握着一个牙套，不过这并不是普通的牙套，女孩衣着性感，重新找上大叔长城游戏厅。刚看到他，大叔还以为他要送自己去警察局，谁知女孩竟提出要玩游戏，一个小时后，谁的钢珠多谁获胜，如果赢了还有福利相送。大叔色心大起，自然答应。这时女孩拿出牙套让对方戴上，大叔很疑惑，不过在女孩的诱惑下，一緒に気持ちよくなりましょう。大叔没有丝毫犹豫，勝負開始。比赛一开始，大叔一律成成，这个项目可是自己最擅长的，眼睛还不由得撇了撇包，以为里面有很多钢珠。不过女孩很快便解除了她的困惑，然后大叔突然踩到狗屎运，妻子连连中奖，钢珠不断冒出，时间仅剩一分钟了，女孩却一颗没有。本以为胜券在握，女孩却叫来店员，一大堆钢珠被推了出来。原来女孩从早上便一直在玩，按照规则一小时后谁的钢珠多谁获胜，所以就算是作弊女孩也算获胜。大叔愤怒不已，可就在那一瞬间，他竟然觉得女孩是胜利者，而一切都是牙套在作祟。ひざまずけ。どうしたんだ。这是一种名为 SSL 的装置，只要双方戴上进行比赛，败者就会成为奴隶，即刻听从胜利者的命令。不过这种装置不会让奴隶执行超出能力范围的行为，也不会操纵感情和自尽。女孩命令大叔朝自己脸上打一拳，而他也确实照做了，显然他以后的日子并不好过。而这种装置还不断在人群中传播，面前这个女孩就中招了，男人让其跟自己打扑克，女孩面无表情地同意了。而本是高中生的伊亚也因为一场邂逅被卷入其中，闺蜜正不断跟她吐槽自己前男友跟她分手后竟然找了个男人，这让闺蜜很不甘心。伊亚当即提出要给对方一个教训，他们将其约了出来。前男友名为大田，找了个爆炸头金发男，看着二人的一举一动，伊亚深深的怀疑既然大田二人是情侣，不如就原地亲亲。大田本想以人多为由拒绝，谁料伊亚直接强吻闺蜜，大田也很无奈，让二人猜一下隔壁桌的关系，猜对了就告诉他们缘由。闺蜜认为是情侣，金发男则认为是风俗店的小姐与客人。伊亚摇了摇头，表示二人什么关系都没有。大田认可了这个答案，不过他不会将缘由公布，而是只跟伊亚秘密会谈。隔天二人相约湖边，大英对伊亚昨天的表现很是好奇，伊亚娓娓道来自己是通过女孩的肢体语言看出来的。女孩不断看着手机，吃饭速度还很快，一副不愿多待的样子，简直就跟网恋未果一样。听到这，大田无比兴奋，他拿出 SCM 并将其介绍给伊亚，这是伊亚第一次听说，他觉得有些不可思议，这也是大田兴奋的原因。他将亲自尝试这个道具，不断向拥有 SCM 的人挑战，一旦他不小心沦为别人的奴隶，他希望伊亚能救他一命。从见到伊亚的第一眼，他就明白伊亚正是自己一直要找的伙伴。大田挑战自我的精神唤醒一直以来迷茫的伊亚，他同意了这个请求。值得一提的是， SCM 有个特殊软件，在戴上 SCM 的时候，软件就会显示出自身的位置，正方形代表还未使用过 SCM， 奴隶则是三角形，主人则是圆形。不过地图只会显示周围几公里的范围，所以戴上也不一定会被发现。当带有 SCM 的人靠近时， SCM 就会发出震动，通过软件，二人的首个挑战目标便是这对小情侣。这对小情侣的故事也十分有趣，男人名为成野，女孩名为彩花，男人的工作是牛郎，彩花经常光顾成野的生意，但成野却想利用彩花的不知情让彩花故意输给他，可彩花早就知道 SCM 仪式，完美实现反杀。而成野这么做全是因为他厌倦了应对彩花，并且还用彩花的钱和女朋友去旅游。听到此话，彩花流下了伤心泪水。最让他崩溃的是自己在成野心中的印象，自己只是令人作呕的 ATM 机，彩花再也无法忍受。不过如今成野已经是自己的奴隶，自己将和他过上美好生活。大田与伊亚找上二人提出比赛，比赛为二对二团队战，败者自然为奴。成野安抚彩花，并让他接下战斗。游戏是一起竖起大拇指，猜测一共会竖起多少根，猜对的人收起一只手，猜对两次就获胜。由于是团队战，将以最后一个退出者的队伍输。比赛开始后，成野与大田率先收手，彩花跟伊亚则各剩一只手，二人进行最终的对决。彩花越玩越紧张，反观伊亚沉着冷静，对于成为奴隶这件事毫不在意。一せのゼロ。最终伊亚取得了胜利。这一刻彩花彻底绷不住了，他不理解伊亚为何如此冷静，原来伊亚并没有带 SCM， 说的话就只有大田会成为他们的奴隶。二人嘻嘻打闹的模样显然是真正的伙伴。反观一旁的成野一脸解放，自己终于不是彩花的奴隶了，他宁愿如此也不愿意再当彩花的舔狗。大田命令二人暂时回归正常生活，如果有人来找二人比赛一定要拒绝。而经过这次事件后，成野看着可怜巴巴的彩花选择了冰释前嫌。这晚成野独自来到天台，回想起自己靠欺骗翻车的时候，是自己遇到了舒里亚的第一次，后来舒里亚成为了自己的女友，可因为 SCM 的原因，
自己只能跟舒里亚分手，成也的命运也因此改变，他不得不感慨自己的人生真是大起大落。这时舒里亚竟然突然出现，成也一把抓住他，这一次他不会再放手了。舒里亚表示如果成也放开手的话，那就是他输了。成也很期待未来的生活，下一秒舒里亚褪去外衣。ジュリア、竜王様のものなの。谁也没想到舒里亚成为了别人的奴隶，成也顿时慌了，松开了舒里亚的手，也因此输掉了比赛。比赛内容在无形中被定下，而成也将暂时成为舒里亚的奴隶。而这一切全是龙樱策划好的。在此之前，成也需要继续卧底。大田在某网站发现舒里亚的不雅照，大田询问成也是否知道什么，成也久久不语，这也让大田意识到面前的成也已经不是自己的奴隶，因为奴隶无法违背主人的命令。为了保险起见，舒里亚还摘下成也的 SCM 装置，导致成也他们无法进行比赛，这下众人也只能离去。大田不忘下战书，让龙樱洗好脖子等着吧。成也痛苦无比，他将希望寄托在大田身上，希望他能解救舒里亚。与此同时，一个少女找上别人，竟然主动要当奴隶。女孩名为中野，觉得足利漂亮且帅气，恰巧足利是 cosplay 店的女王角色，平常有各种癖好的男人来关照，足利下意识地认为这是女孩的小癖好，决定满足一下中野。中野信誓旦旦表示如果足利输了，将会立刻将他释放。足利并没有在意，此时两个傻瓜蹦了出来，想要搭讪二人。足利当即提出比赛，让男人消费，花更多钱的人获胜。中野很快就拿下男人，反观足利这边是个抠男，眼见如此，足利只能使出杀招，用制服征服对方。中野自然不甘示弱，最后四人来到啤酒店，开始比拼酒力，二人的差距只有700块。路上众人遇到一只小狗，善良的足利还投喂给他。距离12点还有1小时，只要足利喝下这些酒水就可以拿下比赛。可下一秒足利就晕倒了，一旁的男人露出真面目，他在酒水里下药了。黄毛显然并不知情，好在中野清醒无比，将足利救了出来。等足利醒来，意外发生了，中野的假发掉落，他竟然是一个男人。足利不得不佩服中野，作为一个男人竟然让男人花更多的钱，看样子是自己失败了。这个想法刚冒出来，他就成为了奴隶。突然 SCM 震动起来，又有一个光头男到来。光头男误以为足利是主人，将其死死抓住，逼迫他跟自己比赛。比赛的方式是互相对打，如果足利不同意就会被打死，他只能被迫接受这场战斗。而面对这场暴行，足利自然只能认输，中野也只能向他臣服，称他为主人，这也让光头放下戒心，中野因此逃过一劫。他对足利愧疚满满，是自己太小看 SCM 这个装置了。正当中野不知所措时，舒里亚出现了。在得知事情的经过后，舒里亚提出一个条件，如果中野能成为他的伙伴，那么他就能去救足利。除了舒里亚，龙樱还有着其他奴隶，面前这个眼睛也是其中之一。为了保险起见，舒里亚与中野定下比赛，只要把足利救下就是他赢。这是为了让中野无法违约。根据软件定位，他们锁定了光头，可软件除了光头竟还有其他人。来到现场一看，光头正跟一只狗打斗，显然第三个 SCM 拥有者便是他了。小狗一口咬住光头，光头只能连连求饶，但也就在那一刻，他竟然成了小狗的奴隶。而光头其实跟采花也有一点关系，当初他打伤了采花，采花叫了帮手，没想到却被光头当小怪刷了。这一幕恰巧被黑心老板看到，黑心老板欣赏光头的身手，以继承人的身份诱惑光头，一想到自己也能走向人生巅峰，光头答应加入黑心老板。光头的工作就是用 SCM 征服女人，每带回一个都会获得100万。光头的第一个对象便是足利二人。在中野逃走后，草丛里的小狗窜了出来，光头有些不明所以，大声质问小狗难道是想打架吗？谁料小狗汪的一声后，比赛正式开始。这场战斗最终以小狗为胜利者结束。小狗来到足利身旁，显然是为了报答之前的同位之情。随后中野来到光头面前，强迫他跟自己对打，这下光头也成了奴隶，龙樱的手下就这样不断在增加。樱鸦与大田也赶到此处，令人意外的是樱鸦正是小狗的原主人。对于小狗带着 SCM 这件事，樱鸦并不知情。樱鸦想将小狗的 SCM 摘下，小狗却拒绝了，这背后究竟有着怎样的秘密？大田不由得更加期待。另一边，所谓的龙樱终于露面，他竟然只是个孩子。也正是抓住孩子这个特别的身份，龙樱收到了许多奴隶。面前这个少年名为林，是个2点一线的打工社畜。某天龙樱找上林，请求林帮自己的父亲报仇。自己的父亲因为 SCM 装置导致大脑损伤，作为一个孩子没有人会同意他的对决，所以他希望林帮助自己。见龙樱楚楚可怜，林答应了下来。在开始前需要林先戴上 SCM， 对手是眼镜，比赛内容是猜谜语，先答对三道题的人为胜者。开始前龙樱也要加入，眼镜回答两个问题，龙樱也不甘示弱，到了第三题时眼镜答不出来，这也意味着龙樱再答一道就取胜了。恰巧这题林会轻松答了上来，而龙樱也露出了真面目，林的对手其实是龙樱。眼镜并没有带 SCM 装置，现在双方的比分其实是2比1，所谓的父亲不过是谎言。在龙樱答出第三道题后，林成了龙樱的奴隶。林不解龙樱为何要做这种事，龙樱淡淡的表示像他这种2点一线的打工族即便失踪也不会被发现，而且选择他的原因竟是比较有趣。可意外发生了，当龙樱下命令时林拒绝了。命令するな！
好在龙鹰手下众多，最后还是将他绑了回来。这是众人第一次见到违背命令之人，可等你醒来后依旧得听从龙鹰的命令。他告诉龙鹰自己脑海中浮现快逃的声音，这件事暂且放到一边。舒里亚带来一封信，嫌弃人称自己是个脑袋有问题的人，并且他带走了光头，他希望跟龙鹰来一场比赛。龙鹰的表情变得凌厉，没想到还有人主动送上门。除此之外，大田也收到来自脑袋有问题的人下的挑战书。大田在确认了挑战书并不是龙鹰寄来的之后，他明白第三股势力已经出现。他决定带着彩花接受挑战，并且希望伊亚来帮助自己。伊亚看出彩花其实并不想去，只是身为奴隶的他不能反抗大田罢了。对于大田的做法，伊亚很是生气。此时的大田已经陷入 SCM 的诱惑，不能自拔了，被欲望吞噬了理智。万万没想到大田竟然推搡了伊亚。这一刻，伊亚决定离开，不再帮大田增加奴隶了。回到家的伊亚还在犹豫，要不要把大田放在自己这里的 SCM 还给他。这时，手机却收到了大田被绑的图片，大田输给了脑袋有问题的人。伊亚于心不忍，还是决定去救他。可一进门，大田其实完好无损。大田让伊亚输给自己，面对这样的要求，伊亚自然不会同意。刚要拒绝，一旁浴室传来动静，只见彩花正在浴室中，浴室不断灌水，身为奴隶的彩花根本无力反抗。大田想以此来要挟伊亚与自己合作，看着走火入魔的大田，伊亚直接给了他一巴掌。大田其实已经想到将伊亚留在身边的办法，虽然不能让伊亚输给自己，但只要把小狗变为自己的奴隶，伊亚不会放弃自己的爱犬，这样就可以把他留在身边帮助自己。面对卑鄙的大田，伊亚不要拒绝，小狗却奋不顾身站了出来。然而这场比赛异常残忍，二人比的是谁先吃得快，可餐桌上空空如也。此时大田已经丧心病狂，他竟然让一人一狗吃餐具。伊亚不愿看见小狗与彩花进行这么残忍的比试，想终止比赛，大田却表示 SCM 比赛一旦开始就没办法中途停止。就在两人争执的时候，彩花已经吃完了刀叉，赢得了胜利。赢得比赛的大田依然不满足，如今他已经完全陷入了深渊。接下来大田便要与脑袋有问题的人开始真正的对决，只是此刻的他还没有意识到自己与对方的差距。回到家中的伊亚不知道未来将会如何发展，一旁的小狗很是担忧他的主人为何要卷入这场战争。小狗名为厨子，本过着无忧无虑的日子，但这天一辆货车从家门口驶过，车上的小美狗瞬间吸引了他。为了自己的爱情，厨子奋不顾身，可后来自己的体力达到极限，还受了伤。关键时刻是一位大爷救了自己，大爷是从事脑部研究的教授， SCM 装置便是出自他手。这一项实验本是为了驯化动物，然而别有用心之人却利用起他。某天世田谷闯入实验室，用麻醉药迷晕厨子，将电脑内的数据全部盗走。隔天所有人都明白是世田谷干的一切，可教授不打算追究他，觉得世田谷也曾是自己的伙伴。就这样研究室被迫关闭，教授也回归田野生活。厨子主动提出要带上 SCM， 他希望有朝一日能通过震动找到世田谷，然后夺回实验数据，这是他觉得报答教授唯一方式。但这晚当他回家后，教授竟然自尽了。厨子发出悲鸣的叫声，他开始在街上溜达，四处寻找世田谷。世田谷没有找到，却意外救下足利，与伊亚重聚在一起。这便是厨子为何会带上 SCM 的始末。回忆完就该步入正题了。大田正搭电车回家，却突然被人拿针抵住，对方正是那个脑袋有问题的人。有人想要跟大田进行对决，大田只能连忙向伊亚求救，并同意了跟女人对决。没等他反应过来，大田就被女人的手下架住，手机上的笔试内容开始变得模糊，女人早已对大田下药。大田被迷晕带到女人的基地，等他醒来，在他面前有着五个人，除了他的奴隶还有着彩花，女人名为不二子。他用大田的短信将彩花骗来变成奴隶，而抓大田只有一个目的，那就是向大田询问一个人。那个人皮肤黝黑，头发像狮子，种种特征让大田联想到黄毛。大田将事情娓娓道来，他与黄毛本是要好的朋友，二人相约开公司创业。他们本想靠着 SCM 赚点小钱，可 SCM 价值翻倍后，黄毛想要卖出，大田则想要使用，二人因此分道扬镳。听到这话，不二子舔了舔舌头，原来早在几个月之前，不二子被一群混混调戏，是黄毛出手相救。在那一刻，不二子被他深深迷住，二人打了一晚上的扑克后，黄毛留下 SCM 并离去了。在不二子眼中，自己只要不断收集奴隶，迟早会再次见到黄毛，届时他将献上属于自己的一切，点下恋爱脑。在得到自己的答案后，不二子继续之前跟大田的比试，比试内容是谁先见到母亲谁败。大田就这样五花大绑带到其母亲面前，简直就是耻辱中的耻辱。作为奴隶的他收到的第一条命令就是抓捕伊亚，并且不能接伊亚的电话。他来到工厂与博尔子会合，可这时一个神秘人突然出现，威胁大田输给他，让大田出剪刀。大田也只能同意，不过他最后还是出了布。而神秘人道高一尺，除了剪刀完虐大田，那如此了解大田的人自然是伊亚。自己与厨子虽说对他很不满，不过他还是遵守于大田的约定。大田流下了悔恨的泪水，向二人道歉。伊亚之所以知道大田失败，是之前的电话起到了作用。那时候大田没有说话，接电话传来电车声，他便知道大田出了意外。接下来伊亚将会继续使用 SCM， 他让大田抓住黑皮少女，逼迫他输给自己。看着一步一步走向深渊的伊亚，厨子不由得露出担忧的神情。
但因亚扎奴隶并不是为了自己，自己要做的是收服全部拥有 SCM 的奴隶，届时再解放他们，将 SCM 彻底销毁。这个目标大田自然很是支持，二人再次回到之前的关系。从小失去双亲的舒里亚身边从未出现过真心对他的人，就在他对生活不抱希望的时候，成也出现在他的世界。这个温柔的男人重燃了他对生活的希望，可这个男人却没有任何征兆地将他赶出了家门。不知何去何从的舒里亚只能住在网吧。酒吧的妈妈桑知道后，介绍舒里亚去朋友家，对方可以腾出房间给舒里亚暂时居住。舒里亚发现这里怪怪的，只有一个叫龙英的小孩在这里生活，他的母亲在外工作，很少回家。虽然这里生活气氛很奇怪，但既然离家的舒里亚觉得自己有责任照顾好龙英。晚上，舒里亚来到龙英房间，想拉近和他的关系。龙英提出想和舒里亚玩个小游戏，乔二十，从一开始，一次最多说三个字，说出二十的一方输，并且拿出 SCM 让舒里亚戴上，说是增加游戏乐趣的道具，可以让人浑身酥麻。舒里亚觉得这是个可以和龙英拉近关系的好机会，便同意了。可比赛很快就结束了，因为这游戏只要自己先取得19、15、11、7、3这几个数字就是稳赢的。舒里亚也发现自己已经输了。就在这时，身体传来奇怪的感觉，龙英命令他脱掉衣服。舒里亚发现身体不听使唤地按照对方命运行事。龙英证实了 SCM 是真的可以把人变成奴隶。后来龙英带舒里亚来到红灯区，不过舒里亚的阻拦，自己便往里跑去，舒里亚也只好紧随其后。原来龙英的母亲欠了对方一大笔钱，被逼迫在这里上班。龙英想带他母亲离开，老板直接出价1亿。回到家的龙英想到一个办法，他用以舒里亚为诱饵，四处散播舒里亚的屈辱视频，引来更多的 SCM 使用者，把他们都变为自己的奴隶，搜刮他们的钱财。看见舅母心切的龙英，舒里亚被他动容，愿意付出自己的一切。接下来龙英将与不二子进行对决，双方已经定好比试规则，双方5v5，用仓库为比试地点，双方各选一变为据点，并且插上自己的旗子，只要旗子被对方抢到便输了，同时也可以用任何办法阻止对方，但如果有人摔倒或双脚离地，此人便淘汰。比试开始，不二子开始制定策略，命令奴隶们从两边开始进攻。因为自己这边有两个大块头，所以进攻会占据上风，光头冲在最前面，一开始便发现了对方的阻力，直接就对其发起进攻，却中了对方的计谋，光头因摔倒而淘汰。阻力便准备乘胜追击，向对方据点发起进攻。不二子这边同样早有准备，利用高空坠物将阻力淘汰。另一边与胖子一起的采花遇到了旧情人成也，虽然不想与成也为敌，但又不能违抗主人的命令，二人一起向成也发起了进攻。以一敌二的成也面对两人的进攻只能抵挡片刻。此时龙英一方只剩下两个奴隶，在几人的连续追赶之下，龙英一方的眼睛很快便落入陷阱。这时不二子发现龙英不见了，舒里亚一人独自守护据点，眼见胜利在望，不二子命令奴隶发起总攻。谁料舒里亚立即按下了手里的开关，电流瞬间传遍全身，遍体鳞伤的晕倒在水里。不二子让二人快去夺旗，可周围有着电流，二人根本不敢上前。要知道奴隶不会去做威胁自己生命的事。此时龙英已经出现在不远处，轻松破解了设下的陷阱。这场战斗最终以龙英取胜，舒里亚清醒了过来。不二子不得不佩服舒里亚的勇气。龙英将大家召集起来，告诉众人记录地图上出现了问题。一般情况下 SCM 地图上只有三种标志，圆形为主人，三角形为奴隶，正方形则是 SCM 初期使用者。可这次地图上出现的却是新型标志，虽然暂时还不清楚这是什么意思，但只要是 SCM 使用者，龙英便不会放过。新型标记出现在一所学院内，龙英让舒里亚潜入学校获取情报，一旁的不二子也自愿前往。换上制服的里亚来到学校四处打探一番，并没有发现什么。本就是护士的不二子同时也伪装成校医来到学校获取情报，利用职务之便拷贝了一份学院人员名单。可认识也没想到是田谷竟然就在这所学校。舒里亚收到了不二子的信息，让他到三楼教室，那里发现了 SCM 使用者，可这里却只有一位少女。少女一来便让舒里亚与自己比试，但此时的舒里亚并没有带 SCM， 这时是田谷也赶了过来，向舒里亚介绍少女是自己的助理北南，并表示一直很想和舒里亚聊聊。舒里亚深知大事不妙，可下一秒又被不二子拦住。此时的不二子已经是赤田谷的奴隶，舒里亚就这样被抓了起来。舒里亚对主人的服从性和愿意为主人做出的牺牲都远高于别的奴隶，所以舒里亚对赤田谷来说是珍贵的样本。赤田谷告诉舒里亚，自己便是他们一直找的新型 SCM 使用者，拥有世界上独一无二的神牌 SCM， 同时自己也是 SCM 的创造者，他需要像舒里亚这样的特殊样本来完善 SCM。心里只有龙一的舒里亚自然不愿配合，赤田谷便决定用 SCM 让对方听话。面对舒里亚的顽强反抗，赤田谷又有了新点子，既然作为特殊样本舒里亚不愿带上 SCM， 那他便要用这个机会看看人类能够多大程度抵抗 SCM 带来的诱惑。毕竟身为奴隶，虽然可以短时间取下 SCM， 但却无法忍受持续摘下 SCM 后的副作用，他会发出身体某些部位的特殊刺激，最终变为废人。而另一边的大田与英亚也准备行动了，
这次伊亚决定要对黑心老板与北南动手。此时的北南还在向自己的老爸烈马抱怨，从小到大老爸都太溺爱自己，小时候自己只是被邻居小孩弄伤，隔天邻居就搬走了，后来自己被不良欺负，不良就受了重伤，再后来自己长大会被搭讪，可身边的人总会消失。父亲对于这种事习以为常，直到他遇到石田谷，石田谷将 SCM 给了他，他用 SCM 将父亲收为奴隶。这时伊亚的到来打断两人，伊亚直接提出要与对方进行 SCM 比试，而且要比试他们最擅长的收款。伊亚提出要比试收钱之前的存款不算，同时不能使用手机、电脑等工具。两小时内双方各自去收集金钱，时间结束后谁收集到的钱多谁就赢，这种比试二人根本无法拒绝，这简直就是送上来的奴隶。比赛开始，北南跟着伊亚负责监视，厨子留下监视老板，虽然规定不能使用电话，但老板利用北南身上的窃听器还是能知道伊亚的一举一动。伊亚利用在公园卖唱同时提前安排自己的奴隶来给自己送钱，顺利赚到了50万。另一边，老板办公室来了个放贷款的，可以马上给他1000万元，恰巧老板需要，然后定睛一看，老板竟然在上面签伊亚的名字。大田知道被识破了，转身便想逃跑，可这里是对方的地盘，大田一下子就被五花大绑，因为合同上的利息太过离谱，并且需要30分钟内还钱，他一下子便猜出对方是伊亚的同伙。小弟们一共收回90万，加上大田送来的1000万，这次肯定手拿把掐，计谋失败的伊亚只有100万。老板本以为胜券在握，但他还是小看了伊亚。ちげえよ、机を見ろ。装有1000万的包瞬间爆炸，原来这都是伊亚的计谋，故意让大田把1000万送给对方，让对方放松警惕，同时在装钱的包里提前设置好定时装置。90万对100万，伊亚赢得比试，将老板与北南都收为奴隶。老板不得不佩服伊亚的勇气，竟然真的烧掉了1000万。在他眼里，只有伊亚这种人才能跟那家伙对抗。玛利亚是个虚拟主播，现实中的她是个肥胖的中年女子，即便这样，依然有男子把她捧为女神，面前的这个中二少年便是其一。某天玛利亚联系中二少年，让少年去监视龙一的手下。少年有着特殊能力，他能够凭借自身感知到 SCM 的声音，靠着脑海中的声音，少年看到宝剑师的波尔子与世田谷。那时候世田谷以 SCM 购买者为诱惑，欺骗波尔子带上 SCM， 可当世田谷带上审判 SCM 后，波尔子就成为了他的奴隶，这简直就是 bug 级的武器。这一幕被少年目睹，他将目睹的一切告诉玛利亚，玛利亚给了他 SCM， 并让他去协助一个名为青的男人。少年很快就找到了龙一，林此刻就在一旁。当少年提起青这个名字时，林突然火气一震，神情不再单纯，他悄悄来到少年身边，告诉少年自己就是青，接下来就按照自己所说的做。二人进行了 SCM 比赛，少年理所当然输给青，这下龙鹰只要带上 SCM， 少年就会成为自己的奴隶。龙鹰没有戒心的带上 SCM， 突然 SCM 震动了一下，说明有其他人在接近。按照道理，奴隶并不会产生反应，青要等的就是这一刻。这时眼镜和中也赶了过来，先让少年上前挡住他们，不过看似斗志满满的他战斗力简直为零，被中爷一拳击飞。龙鹰也趁此时机震破青，好在玛利亚及时赶来，二人赶忙逃之夭夭。而这一切还得从一周前说起，正在上班的玛利亚门铃响起，开门后看着陌生的少年，玛利亚很是疑惑，虽然她自称自己是青，可青明明是女的，而且早就因车祸去世。青是林的母亲，她解释自己因为特殊原因，她能潜入儿子的身体内，不过她并没有控制清洗时间，只能将林的地址给她，然后慌忙离去。早在20年前，玛利亚因为打架进了监狱，在那里她遇到了同为囚犯的青，是开朗的青给了她生活的希望，所以她一直心怀感激。即便疑虑满满，玛利亚还是来到了青留下的地址。当他找上门之后，开门的依旧是林。林觉得自己病了，最近老是感觉记忆缺失，当他努力回想青这个名字时，青就会占据他的身体。青推测这一切都是 SCM 的原因，玛利亚要做的就是将林从奴隶中解放，青将会带上 SCM 与龙鹰一战，这便是之前计划的一切。但青与龙鹰的对决并没有展开，且青每天只能控制身体几个小时，后面就得靠玛利亚保护林了。他郑重其事告诉林，自己是他的心理咨询师，可以治好他失忆的症状，这才勉强让林待在他的身边。聪明的龙一很快就推测出林有着两个人格的意识，舒里亚与波尔子以及胖子去了学校后便一直了无音讯，眼睛决定主动出击去拯救舒里亚，几人成功将胖子捉来，想从他嘴里得到点情报，可胖子被主人下令不能开口，而且他没有带 SCM， 也没有办法强行比赛将他夺回来。众人进行了一番搜身，在其胖次中发现一张纸条，纸条上面有着时间与地点。众人提前来到此地埋伏，看见来人是世田谷与波尔子，他们并不知道世田谷的身份，本着宁可错杀不可错过，眼镜拿着枪对准世田谷，要求他带上 SCM 与自己比试，并且输给自己。而这恰巧落入世田谷的陷阱，世田谷响指一打，所有人都成了他的奴隶。どういうことだ、俺たちは今負けたのか。石田谷还向众人耐心解释，
胖子其实就是自己故意放出去的诱饵，只是连石田谷都没想到有这么多人上钩。石田谷得意无比的给龙一打去电话，如今龙一已经变成了光杆司令。石田谷直接表明自己的新型 SCM 身份，并告诉龙一他的奴隶现在已经全部变为自己的了。龙一很是关心舒里亚的情况，石田谷却表示不用着急，自己会好好享用，并给龙一发去一张舒里亚的照片。这一刻龙一恨不得将他千刀万剐。另一边，玛利亚由于上次任务失败，决定自己亲自带上 SCM，让林与自己进行比试，然而 SCM 突然震动，此时的林并没有带 SCM， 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玛利亚打开房门查看情况，却被一颗钢珠命中，神秘人逼迫玛利亚跟他进行比赛。为了保护好林，玛利亚只能想办法支开神秘人。神秘人与玛利亚的比赛是看他能否躲开弹珠，玛利亚拼命狂奔，但最终还是被射中。お前の負けだ。お前ら全員奴隷にしてやる。伊亚这边自从把老板与北南视为奴隶后，得知了新型 SCM 的存在，也知道了使用者是石田谷。老板告诉伊亚自己刚开始接触 SCM， 石田谷就找上门来，仅是打了个响指便将他并为奴隶，并要求他帮忙贩卖奴隶。就在众人都因为审判 SCM 的无敌而一筹莫展的时候，大田收到了一条信息，黑皮少女惨遭绑架，让众人到指定地点参战，如果按照去的话肯定会被埋伏。伊亚脑洞大开，只要在交战前把黑皮少女救出来就可以避免石田谷。于是前来到第九仓库，在这里看到了石田谷与不二子，但他们很快就被眼镜拿枪指着。可定睛一看，面前之人根本不是大田，原来伊亚让人乔装成自己引出对方，再让老板的小弟把仓库包围，将石田谷一方全部困住。伊亚等人便可趁此去拯救黑皮少女。然而道高一尺魔高一丈，众人不小心踩到机关掉了下去。几人的行动都在石田谷的预料之中，石田谷用了同样的方法，让胖子扮演成自己的样子，骗过了伊亚几人，毫不费力的就将几人全部捉住。但石田谷发现伊亚并不在其中，原来就在刚刚，大田使出浑身解数让伊亚独自逃跑，毕竟只有活着才有希望。不过这对石田来说都无所谓了，只剩一人的伊亚没法对自己产生威胁，一下子铲除两方势力。石田谷和博尔子提前开香槟，如今的石田谷是拥有最多奴隶之人，酒过三巡，博尔子便顺势向石田谷问起了审判 SCM 为什么这么厉害。石田谷看着对方诱人的身姿，一五一十脱盘而出。原来 SCM 的使用者只要有过比试失败的经历，就会把失败瞬间的记忆根深蒂固存在脑海，而审判 SCM 可以勾起对方失败瞬间的记忆，从而产生败北感，之后就可以利用审判 SCM 控制对方。当然这也是有 bug 的，审判 SCM 对于从来没有输过的 SCM 使用者是没用的。同样的，审判 SCM 会给使用者带来巨大的身体负荷，石田谷不断收集 SCM 样本就是为了改进这一点。可就在这时，两个大汉冲了进来，将石田谷一把按住，来人正是之前的神秘人。神秘人名为龙尾，也是石田谷还未控制 SCM 使用者。龙尾利用暴力逼迫石田谷输给自己，石田谷只好假装答应，心里想着再带上审判 SCM 的一瞬间控制对方。可龙尾早就知道审判 SCM 的存在，并且他还知道他的缺点，自己从未有过败绩，根本输不了。勝負は嘘当てゲームだ。今から俺が言うことの中から嘘を見破ってみろ。就这样，比试开始了。博尔子来到一旁，石田谷还想向他求救。可石田的所有情报其实都是博尔子告诉龙尾的，他早就成为了龙尾的奴隶。嘘だ。いいえ、本当よ。今の私は港滝夫の奴隷なの。只为了从龙尾那得到黄毛的消息，博尔子心甘情愿成为龙尾的棋子。石田谷输掉了比赛，把一手好牌打得稀烂。龙尾本是一个活在幻想中的屌丝，他认为身边人都看不起他，所以在一场拍卖会中得到 SCM 的他，一心想要把其他人变为奴隶，狠狠将他们踩在脚下。龙尾第一个奴隶便是在俱乐部工作的黑皮少女，龙尾侵犯了她，还用她的积蓄胡吃海喝。后来黑皮少女被美亚夺走，龙尾再也无法联系上她。走在路上的她撞到了黄毛，黄毛善意的举动却让她无比慌张，她更加痛恨这个世界。通过地图，她找到了许多 SCM 拥有者，她第一个目标就是最弱的玛利亚，再接着就是利用黄毛拿下不二子。接下来只要让奴隶带上 SCM，他只能一下子获得18位奴隶。龙尾笑得无比开心，自己终于成为了人生赢家。他也开始自己的暴行，女的负责取悦自己，男的则被当成猎物，在森林中被弹珠追打。而伊亚在侥幸逃离后，收到大田发来的电话号码，虽然不知道号码是谁，但伊亚还是给对方打了过去。电话的另一头正是大田的好友黄毛，伊亚告诉黄毛大田已经变为奴隶了。
希望能得到他的帮助。荒毛虽然跟大天有点小摩擦，可他不计前嫌，决定协助银亚。偏偏 SCM 地图不知什么原因已经无法使用，只能通过协助者提供的情报，虽然有可能是陷阱，但也没有别的办法了。荒毛提出最困难的问题，那就是知道对方的地点，又有什么办法打败对方呢？毕竟对手可是拥有18个奴隶的家伙，2-18根本毫无胜算。正当两人一筹莫展时，龙吟主动找到二人，他也想与其合作，一起对付龙尾。自己最重要的舒利亚也在对方手里。此时，龙尾还在享受自己的帝王生活，他让邻居挑选女奴隶服侍他。殊不知现在是亲在控制身体，也是他在偷偷给银亚发消息。凭借情报，三人来到楼外，龙吟在外指挥，银亚则悄悄潜入三楼。没等龙尾反应过来，银亚已经站在了他的身后，逼迫龙尾与自己比赛。率先求饶者便是败者。龙尾还想用审判 SCM 控制对方，但银亚并没有在 SCM 的比试中说过，所以审判 SCM 对他没有任何威胁。可龙尾还留了一手，提前安排光头与胖子潜伏在此处，他很轻易就控制住银亚。现在自己这边顺风，龙尾答应了与银亚之前的比试，这一切都被龙吟通过窃听器知晓。原来这一切都是他们的计谋，故意让银亚送人头，然后给黄毛创造机会，方便他进入楼里放置炸药。银亚则需要忍受对方的折磨，不认输即可。炸药安装完毕后，龙吟将其引爆，猛烈的爆炸传来，楼上的龙尾不知所措，他还想命令众人回到三楼保护自己，但要知道奴隶不会做危及生命之事。黄毛在与被控制的大田进行完酣畅淋漓的战斗后，便准备前往三楼营救银亚。黄毛从大田那得知龙尾把女性从仓库转移到了地下室，他会很快就会烧到那里，龙吟只能自己前往营救。而龙尾这边为了赢下比赛，还在继续折磨银亚。可不管龙尾如何努力，银亚都不肯求饶。看着越来越大的火势，龙尾开始变得慌张，一心只想逃离这里，哪里还顾得上比赛。然后一扭头就撞到了林，还想着命令他，殊不知他的体内有着两个人格，轻解开了银亚的手铐。此时黄毛也赶到了此处，一对三，龙尾自然毫无反抗之力，没有一丝胜算，被打成了猪脸。此时大火已经烧到三楼，无法从楼梯下去，黄毛果断选择跳窗逃离。也就在这一刻，龙尾彻底慌乱时，底下还有着铁皮，保了众人一条小命。独自去营救女性的龙鹰好不容易找到地方，却没有钥匙，只能疯狂撞门，但他始终只是个孩子，哪怕用尽全力也没能把门撞开。好在这时眼镜几人赶到，几人合力将门撞开，顺利救出了众人。最后中二少年凭借温柔的 SCM 声音赶来此处，所有的 SCM 拥有者全部到齐，最终的胜利者便是鹰亚了。一旁的龙也很不服气，自己可没有输过。鹰亚很赞同来一场比赛，他们进行了抛硬币比赛，可结果怎样已经无所谓了，因为他们都深知 SCM 的危害。主人から命令します。人を奴隷にする勝負はもう終わりです。全員を奴隷から解放します。